我弄了一根长线绑住了，哎呀，这个也中了。大家看看，欣赏一下哈，跑不了，我绑的长线。大家好，今天来收一下漂流瓶哈。上午的时候在这边放了8个漂流瓶啊，咱们看一下有没有中货。反正对面那一个是没有中货，动静都没有。那边有几个中货了啊，给大家看一下。中货了哈，目前中了2个啊，大家看看。赶紧收。这一个中了没？我看一下。今天我学聪明了哈，然后我弄了一根长线绑住了，哎呀，这个也中了。大家看看，欣赏一下哈，跑不了，我绑的长线。可以可以，看你往哪里走啊，逃不出我的手掌心啊。我去看一下啥鱼哈，还没看清。你们两条鱼这个线不要打结了哈，打结了我就麻烦了，我就不好拆线了。完了完了，打结了，我先把这一条搞上来。哦，打结了，过来。这啥鱼啊，过来过来，打结了。哎，挺大的，呦呦呦呦，那我就看你们两条鱼表演了啊，反正我绑了线。一条鲤鱼，哎呀，一条鲤鱼，过来。哦吼，这一条跑了。跑了，脱钩了，还有一条，我要把那个桶子拿过来，我要拿这个桶哈，不能跑了，后悔死了，刚才那条没拿这个，咱们拿这个直接装啊，看你往哪跑，把这个绳子牵过来，哎呀，呀呀呀呀呀呀，咦，这一条大，这么大的力。咱们把鱼啊拉过来，我感觉这次啊是一个明智之举啊，那弄了一根这么长的线，省得上次游到对面去啊，这次方便多了。过来，这一条鲤鱼大呀，比刚刚那条大多了。过来过来，千万不要跑了，脱钩了就亏大了。兄弟们，我慢慢来，不要急，先把它溜一会儿，溜累了。过来，千万不能跑，过来，好大的力，过来过来，上货，把水倒一点。等我给大家看一下鱼哈，然后这个钩子咱们收了啊，然后还是一样挂一点这个玉米在上面，咱们还是丢下去，我们明天来收。下面还有啊，我听到响声了，下面还有一条中货了，我看一下是啥鱼。绑在这边，这个没中。然后刚刚这边好像我听到了声音，挂住了哈，弄了一根这个长绳子，我感觉方便多了，看见没有，鲨鱼啊。黄辣丁，
怎么会上黄辣丁呢？我上的是玉米，黄辣丁吃玉米吗？你是不是误打误撞了上来了？这一条啊，别挣扎，啊，大家看看，呀，挣扎有什么用呢？大家看看，金黄的啊，来一个特写哈，来个特写，大家看看。看看这个身子，这个颜色多漂亮。就两条黄辣丁，还有这条大鲤鱼啊，兄弟们，这大鲤鱼多漂亮啊，大家看看这尾部金黄金黄的。这个钩子还是一样哈，咱们还是挂上玉米啊。明天过来看一下。虽说跑了一条，但是这一条鲤鱼啊我也很满意啊，明天赶集，明天摆摊，今天晚上再去收一点鱼就可以了。走了，大家看一下我身后哈，我身后就是一块菜地，前两天我们这边啊就是一个村民在这边干活，看一下周边的环境，就被一条那个眼镜给咬了啊，当天就送到县里面去了。所以说现在啊天气慢慢变冷，但是温度还是有点高啊，这个长虫啊还是有些时候我出来捕鱼的时候我都是特别小心的，有些时候手里面拿一根棍子赶一下路。撑一下哈，现在回家了。别跳啊，4斤1两可以了啊，养一碗明天赶集。